有没有发现，当鸽子在地上走路时，它们总是像是在不停点头？今天就让我们一探究竟，为什么鸽子会有这样的独特行为？其实，鸽子点头走路是一种很聪明的视觉稳定策略。当鸽子向前移动时，它们会先固定头部不动，然后迅速地将身体向前推进。这样一来，它们在短暂的时间内能够保持稳定的视野，帮助它们更好地观察周围环境，寻找食物或者警惕潜在的危险。而且，这种点头行走不仅仅是为了视觉稳定，研究还发现，这样的动作对鸽子的平衡感也有帮助。在快速移动时，这种独特的头部动作可以帮助鸽子保持平衡，避免摔倒。所以，下次当你看到鸽子在路上点头走路时，别只是觉得这动作可爱，其实这背后隐藏着鸽子智慧的生存策略。